上班了，上班了，上班啦！坎坎的一天又开始了。这一条船啊，这里有个缺口，看到没有？啊，这是这一块缺口，因为这一块缺口撞得比较烂，所以这个保养期间要重新做一下。看一下这大铁皮啊，都烂成这样子了，开口笑了。船上保养都是哪里烂了补哪里啊，修修补补又一年。我们自己这条船呢，船体外壳还可以啊，没有什么大的破损。今年呢，也就不需要什么大修大补啊。那唯独这一块呢，去年打台风的时候被别人船的球匕首撞的，撞了好几下啊，有点凹进去了。但这一块弄呢要7、8万，想想还是算了，凑合用吧。这个角度看的就比较明显啊。这里面有点凹凸，这个导流罩这里呢呀，有一点点漏水啊，已经锈进去了。就这个位置呢，要电焊重新做一下。来上船。这边还是在敲敲打打做除锈。这边呢，用这个打磨机打磨一下，打磨了好上漆。这个一整组的是水底阀啊，它主要的作用呢，前面也有说过啊。它是抽海水上来给主机冷却的，一共有3套啊，这是第2套，这边还有1套，这个就是海底阀的一个滤网啊，防止海底的垃圾抽上来的。这个就是拆下来的水底阀啊，这个是芯子，这个就是拆下来的滤芯啊加底座，看很脏了，用了这么久。也要换掉。别的船呢都已经开始做油漆了啊，我们也快了。看他们刷油漆啊，是一件非常解压的事情。有没有人一样觉得的？我觉得太爽了。这个船底你们应该都没有好好观察过啊，船底有一根很长的，这个叫龙骨哈，船的龙骨就相当于我们打房子的地基。船就这样子架在这一块一块石墩上面，居然不会倒啊，有没有觉得特别神奇？这一块凸起的啊，这一块叫做劈水。左右2侧都有哈，主要是增加船在海上的一个稳性。好了，下班回家，今天就这，拜拜。